后再也不需要害怕了，因为怕了有我的安慰，累了有我的怀抱，冷了还有我的围巾。恐高是因为害怕你与地球之间的影子，我希望以后一直和我有影子。我们就是在跟地球吃醋，现在就开始嫌弃我吃醋了。好了，你可以许愿了，离星星更近的地方许愿会更灵。对着空间，来你故事里面，深深浅浅，写下一句留言，诉说相恋，难忘的每天，偌大世界。这世界很酷。